期待着一个幸运和一个冲击，多么奇妙的际遇，翻越过千面山顶，和层层白云，绿光在哪里？初恋般不可思议，像一个奇迹，划过我的生命里，不同于任何意义，你只是掠过如此的唯一。有没有抓到你的手？还好呀，没关系不？哎，不能，那个不能给他吃。不会啦，他根本就……来，死的给你叼到水里面了。知道人就会再打第二次啊，好过分啊。对，我来他就走。